动车组列车主要采用顶部送风、底部排风的通风方式，最大限度地增加客室的新风量。目前，针对新冠疫情，我们已将动车组换气风机全部调成最高转速，提高车厢空气的更新效率。每节车厢大约5到10分钟可完成一次新风更换，满足车厢人员密集时空气的循环和流动。这是咱们即将要更换上的新网站。咱们一节动车组需要更换12块空调滤网。那么咱们一节动车组8个车厢，咱们就一共需要更换96块空调滤网。在高分线的时候，我们一晚上需要更换的空调滤网数应该达到2000多块左右。咱们对这个空调滤网的清洁度也有很大的要求，咱们有2个环节。就第一环节，先用84消毒液对空调滤网进行消毒作业。第2步，咱们需要清洗。我们最大程度的保证车厢内循环空气的清新度与洁净度。